我叫古丽妮莎·塔西娜·纳西，从小就生活在六星街边。对于祖国西北的新疆伊宁市来说，六星街就像是它的缩影，保留着这座边城点滴变化的痕迹。这片街区始建于1934年，从中心公园向外辐射6条街道，空中俯瞰城路边形，以此得名。听这里老人说啦，六星街的路曾经也是晴天一身土，雨天两脚泥。如今这里街道宽阔，通行便利，在中心公园还有一座全国唯一的6个方向的红绿灯。走在六星街的街巷里，清爽明亮的依兰随处可见，花草果木散布在街边和院落，时常会有野鸽子飞过你的头顶，给人们安然惬意的生活增添了色彩。和新疆其他地方一样，这里也是多民族聚居的地方，居住着汉族、维吾尔族、哈萨克族、回族、俄罗斯族、塔塔尔族等8个民族居民，多年相邻共生，人与人也越走越近。无论是哪一个民族什么节日，欢快的歌声、美食、香气都会飘荡在整个街区上空。近几年，政府将六星街打造成新疆旅游的网红打卡点，使这里成为游客与居民交流的一个窗口。在亚历山大手风琴珍藏馆里，陈列着俄罗斯族大叔收藏的800多架手风琴。如果提前预约，由8个不同民族组成的手风琴乐队会为你献唱。以琴结缘30多年的他们，能保你耳福。在六星街的民俗文化陈列馆里，乌兹别克族姑娘古努尔原唱的采石话能保你眼福。古兰达姆冰激凌、嘎香色粉汤、俄罗斯风情人的列巴和格瓦斯风味独特的美食能保你口福。情深有缘，裙摆飞旋，居民生活富足欢愉，这就是伊宁市六星街，我越变越美的家乡。